十一个月大的小女婴挥舞着胖胖的小手跟猫咪玩乐，但是她可爱的模样却再也看不到。十四号晚上八点，女婴的阿嬷报案，孙女才送到53岁的保姆家，第二天孩子就头部撞击，送医不治，让家属心痛哭诉。差不多3个小时，我们就接到电话说，那个我女儿已经昏迷不醒，是她扶着桌脚站起来，然后不小心先撞到什么前面桌子，然后又往后仰。撞到地板这样。照片里才11个月的小小身躯，刚送到医院就被检查出脑出血，要立即开刀。但手术了10个多小时，医生表示女婴脑压过高，恐怕撑不下去。医生说，如果要用抢救的话，可能以后就是会变成小麻痹啊，然后失能。家属不舍，15号选择放弃急救，要保姆交代事发经过。但保姆除了一再询问女婴情况，对事发经过却说辞反复。一下子说她有抱小孩子。手有放掉，不小心放掉摔倒，也就是说是小孩子自己扶着墙壁走摔倒的，这不可能是单纯跌倒啊！受理后啊，那立即通报社会局等相关单位啊，并立即啊报请检察官指挥侦办。家属认为诊断证明上显示女婴头部遭受撞击，身上有不明伤势，报请检察官相验，全案也正在调查厘清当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